今天这场湘南联合 vs 东京八王子是火车，我只能说火车今天恐怕开不动。湘南联合这帮人不是来打球的，是来打工顺便灌爆篮筐的。火车那边呢，上场气势满满，下场气喘如牛。湘南这边3分线一开就是湘南海风灌进你家窗户，再加上火车这名字就不吉利，打到第3节肯定出轨，第4节直接误点，最终被湘南联合出局。火车出轨，湘南起飞。推荐湘南联合稳稳收工。湘南联合 2.5， 昨天棒球3过3。